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的芯片怎么使用。这里是一台3190-A9的模拟仪表，还有一只传感器。我在这里用一根导线连接在仪表后面，这边一个砝码，我们给它标定是1000，放上去称一下，1000，拿下来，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芯片，有4根线，红、黑、绿、白。这里有个插头，可以直接插起来。这是一个无线遥控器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它给接起来，直接接在任意一只传感器的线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芯片接好了。现在我们拿我们的砝码上去看一下，物体称重1000，然后我们按一下遥控器，按一下1号键，再放上去，970减少了，拿下来，再按一下2号键。放上去，减少5%，拿下来，再按一下3号键，10%，按一下4号键，20%左右。这个比例，我们写的这上面，1号键是3%，2号键5%，3号键10%，4号键20%，5号键33%，6号键50%，8加3号键是增加，8加4号键是减少。8号键恢复正常。刚才我们演示的是减少，我们现在再演示一下它的增加。我们先遥控器不按，拿我们的砝码上去看一下，原始重量1000不变，拿下来，拿我们的遥控器1号键是3%，按一下1号键。再把我们的砝码放上去，变成了1030，拿下来，按2号键是5%，按一下2号键，放砝码上去，5%，拿下来，3号键是10%，按一下3号键，放上去，10%。比例增加，4号键是20%，4号键放上去，20%，拉下来，再放上去，拉下来。如果要恢复正常的话，直接按8号键恢复正常，再拉上去。原始的重量，增加减少，我们都可以在遥控器上面通过8加3号键、8加4号键来转换增加和减少。